今儿现在没少卖了哈，这倒是现在。这个倒增了不少，这过两天也增。这过两天是卖最快的。那个你来了这，我得回去一趟。我说啊，不是还这阵子风，说打电话来说把俺煤矿上把树都给刮坏了吗？哎呀，我刚睡醒觉打来了，一看刮风下雨那么大的风，我没敢出门儿，这不下了我才来嘛。啊，他就说啊，那要正好送孩子，我都上这儿来了吧？啊，寻思那会儿也送孩子没法送。哎，他们给我打电话说嘛，就是俺那卖家具的人那谁，他打电话说你看你家来吧，嫂子，你说你看看这个树都给刮歪了，你说牌子也给刮坏了，连根儿拔起了啊！哈，我看是怎么回事啊？看去，这么粗的树怎么都给刮起来了？树风太大了，树大招风，人那风多厉害，麦子也不歪了嘛。我说一会儿回去让地看麦子歪了吗？歪了，也不稀罕，光天也就歪。都铺到他麻烦了，这个怎么割呀？你说这个，咱也干不了活，帮着忙。啊，那你忙着，你那忙吧，给我先去下出出单子。啊，你看一下。我去，活你别干了，回来我再干。啊，行，你今不回来我干。哎好，我看看都回来。这么大的风呢，那连根儿都拔起来了，你说？他哪个也哪一个也那么？也拉着。万一还没电了，那门儿还开不开的？开不开门呢？啊，我落下来了，连那嘛。你都这回没锁住，落下来的。到黑。到黑来电了吧？啊，在他这边是能进。啊，早上没插就进。真是。来好几天，我在这插的。看是哪事儿啊？到黑东西给来了。哎呀！房顶上瓦子给刮下来了。这一场大风。哎呀！这么粗的一棵大树，怎么都给拔起来了呢？房顶上的瓦呀！那有点。哎呀！看看啊，刚才下了一阵雨，刮了一场大风，把这棵树都给刮歪了。唉，哎呦，你看看刮的，没电了也，门也落下来进不去了。也没电了。那也歪了，那也歪了，那棵树那不那有那棵树到了也歪了，你这不？这是电光。电光。查不着。